YouTuber 七七老大日前在社群上透露，自己的声带已经严重受伤，完全发不出任何声音。他无奈地表示，以往想要达成的事情，只要通过不断的努力就能获取，但是这次却踢到了铁板，被小小的声带搞得非常无力。七七老大透露，在这四年间，他每天都要拍摄影片，还要长期进行演讲。而真性情的他，整天都是大声说话，尤其是在喝酒之后，更是控制不住声量。久而久之，声带早已受伤，加上近期罹患感冒，才导致他现在发不出声音。随后他自嘲，就算在这一周里接受了中西医的治疗，声音却还是像美人鱼被乌苏拉用海螺封印起来一样，所有的工作、拍摄和演讲行程也只能取消或延迟。但日前在打针的时候，护理师安慰他表示，声带想要好的时候就会好，这也让他瞬间释怀，决定暂时放假好好休养。